老大，嗯，我这刚入职，咱们不能出去庆祝庆祝吗？没钱，不是没钱，我这第一天入职也不能吃这个啊！欢迎你加入。 反正呢，你这公司也成立了，梦想也续上了。其他方面呢，你可得加加油啊！我这一块火起来，总不算你的嘴。咱们先说好了啊，我结婚的时候，你给我当伴郎。哼，伴郎比新郎太帅了，会压住他风头。你压不住我呀，嗯，因为我吃了这火腿肉，是吧？嗯，看看这个什么鱼蛋。 我以前以为我需要的男人是一台甜筒机，给我制造甜蜜就好了。但是我跟他在一起之后呢，我才发现我需要的是一台榨汁机。你真正爱的那个人呢，是可以把你脑海里面所有的情绪球全都拿出来的人。抓走情绪球，说的那么玄乎啊！ 这有什么关系？这能看出个什么？嗯。算了算了，这种测试都是骗人的。 暂时看来啊，你只是因为这个星期吃了太多冰冷的甜品，所以引发的心脏不适。谢谢医生，那是不是就说明我没什么事啊？姑娘，你先别担心，你看我们从你这个手环当中啊，已经调取了你这个星期的心脏跳动记录，嗯，还是发现有些异常。嗯，有什么问题啊？你看啊，你这个星期的心脏跳动记录啊，还是有很大波动的。嗯。 我们正常人呢，一般是在100左右。你看你这个星期很多次都达到了150，甚至达到了180，这就有问题了。你自己看看啊，未来要多注意。你看一下啊，5月5号晚上的20点21分，你自己想想是什么原因？当时呢有没有像今天一样感到不适？然后5月7号的上午9点10分和10点27分，还有5月7号的晚上21点35分。 另外，5月7号的下午18点10分和8号晚上的22点08分，你的心跳啊，频率分别达到了165和177。
丁小柔，怎么是他呀？开门啊！我都听到你动静了。丁小柔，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。要来拿我的桌布，你干嘛？今天奇奇怪怪的。管我啊！麻烦你拿完你的桌布，你就可以走了。我还有创作呢。神经！天哪！丁小柔，你怎么了？喂，郑泽。小柔，能来趟公司吗？临时有个新的橱窗要交给你布置。现在吗？嗯，立刻。可是现在有点晚了。哎，别可是了，就当是命令吧。冰淇淋不让吃，连口面都吃不成。奇怪，5点钟方向。